各位好，我是你们的老朋友孙悦。树欲静而风不止，子欲养而亲不待。我们都晓得，读书的时候就记住了，现在忘了。谁提醒我们？百货公司提醒我们，父亲节、母亲节、春节、中秋节，真是这样吗？我觉得我们整个的都价值错误了，完全错了。我们不应该这么想，我们应该想到的是家庭中间有爸爸有妈妈，有哥哥姐姐才有我，等等等等。如果一个人看重自己的家庭，我老实说，你买东西，你在外面看，你当你自己看双鞋的时候，你也会想到，哎，妈妈也有一双。当你自己看人家一件衣服的时候，想，哎，我给我爸爸也买一件。不分节日，有那个心，就有爱，有爱就有行动，用行动来表示跟自己父母之间的关系啊，远胜于我们借着过节，大家抢着跑到百货公司去，你买我买抢过来。各位啊，我说这话，是因为我看到了社会上有一些人忙昏了头，他自认为有理由，而忽略了对自己长辈的在意。亲爱的朋友，人都需要反省，做子女的反省，做父母的也要反省。想想看，如果说我们在有些事情上，我们做父母曾经在过去跟自己的孩子这个在接触上啊不是那么顺畅，缺少一些关心的话，那我们现在开始我们学习怎么样的能够跟孩子亲近，让孩子随时也想到我的爸爸现在变了，我的妈妈脾气改了，等等等等。别忘了，子欲养而亲不待。当我们有心自己来回馈自己的这个父母的时候，爱很自然的在这个家庭就涌现出来。